大家好，我是汉文，又带大家来看房子了。这里是韩国的仁川的东仁川站，然后我们看了一个大地的面积是30平韩国平，也就是150多平中国平的地的面积。这是一个三层的，但是韩国政府规定一楼必须得留停车位了，一家一个地址必须得留一个停车位，所以你看这个停车位留的就非常大，一楼几乎就没有什么东西了。然后一楼就留了一个库房，留了两个门，然后库房进去什么都没有，就是清水的。这边还有一个井，这个井挺有说道的，老房子都有这个井，这个井是你抽下水管的东西的。然后库房就没有什么装修，但是给留了壁纸，估计以后也会贴上壁纸吧。这也可以作为一个小屋，但是一楼就这么大了，没有卫生间。灯给人闭了。这是东仁川站上面的，有点像一个小山坡一样。这是我们的小车，我们上法国的时候小车被给撞了，撞了一个大瘪。然后这个就是门了，进门就得上楼，因为一楼已经没有其他的地方了。然后呢，他居住的空间就是二楼和三楼，然后留了一个这个窗户，风景还可以，但是这个窗户打不开，这有点烦。然后这就进门了，这边是鞋柜儿，这是一个新的自己的独栋的住宅，这边叫 villa 吧。这个是客厅，二楼的客厅非常小。非常小，然后这边是厨房，厨房也非常小，非常小。这边是放冰箱的地方，留这么一个小小的窗户。这边是放洗衣机和宝伊拉的地方，宝伊拉就是它的地暖的设施。这边就是控制开门、开大门的系统，然后还有地暖的系统。这每一个房间的地暖都能够调。你洗浴的这个热水也是由它供应的，地暖都能调地暖的温度，每一个房间给地暖。这是一个小屋子，也非常小，只能摆一张床，别的就摆不了了。然后这是卫生间，卫生间也没有浴缸，就是一个很普通的卫生间，但留了一个小窗户，缺点是这个窗户打不开。然后这边是大一点的一个屋子，它这个房间的缺点就是窗户实在是太小了，而且几乎都是打不开的。这个也算是二楼的主卧了吧，二楼一共就这么大，因为它这个是二层，四周都有别的房子，所以它就把玻璃做成毛面的玻璃了，看不见。但是双层这边打开之后就看到对面的楼了。二楼这个厅真的是非常小，摆个餐桌之后，再摆上冰箱之后就不剩什么位置了，特别是这个厨房也非常非常的小。我们现在上三楼，这个楼梯特别窄而且特别高，这也是设计的时候没有办法了。这个是它的灯，这个是硬做出来的一个鞋柜，其实我觉得没有什么必要，特别的荡害。如果不做这个鞋柜的话，我觉得这个楼梯能做得宽一些，觉得真的是没有什么必要做这个鞋柜。这我们就上了三楼了，上的过程中又有一个窗，又是打不开的，这个挺烦人的。然后三楼挺好的，就是一个像三温暖桑拿一样的一个大阳光房，整个的一个阳光房，面积还挺大。这边又有一个小窗，只能打开这么一点点。然后呢，这没什么看的，但是挺爽的，面积非常大的一个阳光房，算是主卧也好，算是一个客厅也好。如果真住这儿的话，我跟我妻子可以就住在三楼，就不下去了。这是三楼的卫生间，然后这个是阳台。这设计的非常别扭，因为这一面大墙把我们自己的阳光挡得死死的，
我觉得没有什么必要。而且呢，它的三楼顶上是做的弧面，如果它做成平面的话呢，我们还可以上到三楼顶上，就是相当于三楼四楼那个地方。是平面的话，我们可以晾衣服，然后上去做一个伞啊、烧烤啦、啊，什么东西都可以。这样的话，它的水就会滴到我们自己的这个地上。我们在里面睡觉的话，就会听见哗啦啦的响。我就觉得没有什么太大的必要，就是这个设计挺让人想不通的。它整个的面积就是这么大，你说够呢，也够用。但是呢，哎，这门还不太好使。这怎么关不上了呢？一啊，是要这样一下。锁上了，哎呀，还得暴力关门法呀。然后三楼大概就是这样了，只能是说我们在三楼的居住空间还可以，挺大的一个主卧，相当于一个三室吧。三室的话，挺大的一个主卧，然后厅就比较小。再就是这个楼梯真的很吓人，孩子上的话会非常的费劲和危险，连我们上的话，比如说早晨刚睡醒。想下来吃饭的话，就会觉得特别别扭，特别局促。再就是厨房太小了，二楼的屋也特别小。给它转换成平层的话呢，其实就是一个小房间，然后一个中等一点的房间，然后就是三楼的一个主卧，就是三室一厅嘛，一个大房间的三室一厅。但是其中的厅就非常非常小。看一下外观，它这个房子是想卖38000万，就是4亿的话是240万人民币，3.8亿的话就是220多万人民币。这就是外观，这是新盖的。他这个一楼库房里面的壁纸都没有贴呢。这是后面的小窗户，非常小，一共占地也就是30平，窗户留的真的是非常小。这是整栋了，一共是240万人民币左右，大家觉得值不值呢？这个河就是韩国平，一平方米大概800万左右，800万就是48000，一平也就是一中国平，也就是48000除以3，16000，大概是这样。好了，给人家锁上了。这边看房子很容易，他直接把密码就告诉我了，自己进去就可以。这都是自己家的地，自己花钱盖起来的。好，今天就先跟大家说这么多，拜拜。